他跟我说秘密。学长，你中了吴平安的美人计。公跟私的界限我划分得很清楚，身份一旦曝光，都变成黑白两方都不容的人。这个秘密不能让别人告诉你，真实的身份是警察。三立都会台30频道，每周六晚上10点，我的爱情不平凡。